卡纳加泰勒咳喘都好了。养猪牛羊的朋友们，如果你还不会用卡纳霉素、稀释泰勒菌素治疗猪牛羊的咳嗽喘气，那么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点赞收藏啊！常用的50种兽药第37期视频，咱们来讲一讲卡纳霉素它的应用。那卡纳霉素呢，它是氨基糖苷类的抗生素，和庆大霉素、新霉素属于同类。但是呢，庆大、新霉素一般我们都认为治疗这个腹泻用的一个药。但是卡纳霉素在猪牛羊上面，我们一般认为它是一个呼吸道类的药，对吧？那么它们都通过抑制细菌蛋白质的合成，达到杀菌的作用的。它主要作用主要针对革兰氏的阴性菌它特点是起效比较快，也就是卡纳霉素呢打针上去，也就是1个小时左右就能起到很好的效果，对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、肺炎杆菌、巴氏杆菌等有不错的抗菌作用。对猪的气喘病，那么这就是支原体了，也有不错作用萎缩性鼻炎、鸡的白痢、伤寒、禽霍乱、慢性的呼吸道有不错的效果。给大家列举了3个比较常用的例子第一个就是猪牛羊的咳嗽喘气，我们可以直接用卡纳霉素来打针。那么第二个比较常用的，针对于严重的呼吸道病，猪牛羊的可以用卡纳霉素配上泰勒菌素稀释以后来打针。这个稀释的时候一定要使劲去摇晃完全溶解了赶紧打上。有的人还会再配一个地塞米松，效果会更好。大家有没有用过的？可以在评论区里边打个1那么另外，它对治疗牛急性的结膜炎卡纳霉素加上地塞米松点眼，一天点3到4次，效果也是非常好的。那么硫酸卡纳霉素它的使用方法和使用剂量是多少呢？硫酸卡纳霉素注射液一般呢10毫升里边含有0.5克和1克的，也就是5%和10%的。那么10%的就是1支里边含有1克卡纳霉素的，这个管100到150斤体重的猪，如果是0.5克的那就更少了，是吧？那么拌料用的，在鸡上面比较常用的是一个单硫酸卡纳霉素可溶性粉，它100克里边含有12克，也就是12%的含量。100克可以拌100斤料左右，饮水的话200斤水左右。还有一个它的兄弟就是丁胺卡纳霉素，也就是阿米卡星，这个在宠物上面还有在禽上面用的比较多，在猪牛羊上面没。那么卡纳霉素使用的时候也有一些需要注意的事儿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它对于链球菌以及厌氧菌一般没有效果。也就是说，如果猪的咳嗽喘气你用了这个没有效果的话，那么可能是肺炎链球菌引起的，你可以换其他的药第二个，与头孢类的药合用会增加肾毒性。第三个，同类药物有交叉耐药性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经常用的一个兽药，叫卡纳霉素，大家了解了吗？点赞收藏，我每天分享实用的养殖技术。